荆州方特啊，会惩罚每一个来这里不做攻略的人，特别是5·1要来的朋友啊，正好能赶上他们的这个国风潮玩节。这个园区里面真的是特别有氛围，到处都是帅哥美女 NPC 可以抓来互动，而且还有花车巡游，简直是听了头。他们现在这个春天的新皮肤真的是太好看了，还有很多人都不知道啊，在定位里面搞会比直接来要便宜不少。5·1全天特惠票只要238，连续2日入园也只要379，哎，这一大一小也只要399。哎，过节不涨价，还上了抖音团购，真的是有点爽吧？这12花神，我觉得真的是太帅了。这进来之后啊，我建议你先把各种项目玩到爽，然后再参加他们的各种活动啊，还有电音派对，晚上还有京城宴庆主题烟花舞剧。假期还不知道去哪儿的，建议是带着全家一起冲方特啊。